耗资有6亿，由赵又廷和黄渤以及林更新所主演的痞子英雄续集，观众不但可以看到由五国团队打造的全城毁灭大灾难的场景，还有专属于东方的动作美学，另外在剧情的铺陈上呢，角色情感的功力也比上一集更有层次。媒体口中的明星警察，一段神秘的影片无预警的向海港城政府宣告末日将来临，全城十几处的连环大爆炸。刚启动了，不吵架的话，海港城南区警官由赵廷饰演的吴英雄和东区警探由林更新饰演的陈真搭档办案，两个人巧遇炸弹客通缉犯由黄渤饰演的徐达夫，在个深陷隧道爆炸与神秘组织的夹杀当中，案情追查更加的扑朔迷离。为了呈现城市遭受到攻击的大规模场面，剧组花了8000万新台币，在超过15000平的土地上搭建片场。在飞车器方面，耗资将近新台币3000万元，动用了200多辆的环境车，报废车辆100多台，特效动作媲美好莱坞。记者胡志成报道。